若不是亲眼所见，估计很多人一辈子都不知道还有这样的场景。原来，这是一种利用渡船将车辆和行人渡过江河的交通方式。首先把甲板停靠在岸边，不管大大小小的车型都可以有序地开到上面按指挥的位置停放。每一趟任务在很短的时间准安排得满满当当，然后出发驶向目的地。待甲板靠岸后，又陆陆续续地开到陆地上。据了解，在某些地区，由于尚未建造足够的桥梁来满足交通需求，或是建造和维护桥梁的成本过高，再就一些超大型、超高、超重的货物通过桥梁运输可能受到限制，而气渡刚好能够容纳和运输这类特殊规格的货物。这不仅为陆地上的交通减轻了负担，还可以降低运营成本，可谓一举两得。